大家好，我是 Ivy， 欢迎酒鬼们回到我的微醺酒馆。那如果是住在北美的酒鬼，肯定都听过 Whole Foods， Whole Foods 这家超市主打那些有机健康的产品，但是他们家有一个特点，就是贼贵。就是在这么一家贵的超市，他们家却有不错的葡萄酒选择，经常呢会有一些很小众、质量很高又有各种价位的葡萄酒。那为了庆祝4月1号愚人节，我打算挑战用41刀，看看能不能选到一些好喝的葡萄酒。我也会教大家一些小贴士，如何在预算有限而且从来没有喝过这瓶酒的情况下，在超市选到性价比高又好喝的葡萄酒。话不多说，走吧。大家好，我是艾比，欢迎来到艾比的微醺酒馆。花到七分，酒至微醺，让我和你分享不玩而美的品酒至高境界。我41块钱真的买到了3瓶酒，这个是13.99块，这个白葡萄酒呢是7.99块，这个红葡萄酒是18.99块，加起来是40.97块，还不错啊。而且这3款酒呢，说实话我从来没有喝过，我会跟大家来讲一讲，去超市你没有喝过、预算有限的时候，应该怎么选酒排雷区。那我们来一起尝一尝这3款酒吧。首先我们来尝一尝这一款气泡酒，叫做 Di Chastini， 法国香槟区产的气泡酒才叫香槟。那么香槟区以外的都叫什么呢？就叫 Cremant， 而且 Cremant 呢一般价格都会比较便宜，但是呢它的工艺跟香槟是一模一样，就是你花了13刀却喝到了40刀香槟的质量。在我面前呢有2款杯子，一款呢是我们的香槟郁金香，还有这个呢是白葡萄酒杯。我想问一下大家，如果喝气泡酒，你会选择哪一个？选择郁金香的扣一，选择白葡萄酒杯的扣二。那 Ivy 的选择呢？我是会将气泡酒倒到白葡萄酒杯里面。我建议这么做呢，是因为白葡萄酒杯它这个圆弧的形状会释放更多的香气，而且你想，这种郁金香杯这个口这么小，你连鼻子都插不进去。有一股那种柠檬酸、青苹果的味道，还带有一点点菠萝。你来试试，好喝，它真的有香槟那种带一点点白吐司、烤吐司的味道，而且呢果味很奔放，酸度呢没有香槟那么酸，是偏中酸度。那接下来我选了一瓶白葡萄酒，我很快了就选到了这一瓶白葡萄酒，因为我直接就冲向了某个产区，意大利产区。意大利产区呢有一个品种特别有名，叫做灰皮诺。今天我选的这个叫做 Spirito di Italia， 意大利。那 Pinot Grigio 这个葡萄品种的特点呢，是它酸度偏中，酒体很清爽。我不知道大家知不知道一个 trick， 一般人开螺旋盖呢是这么硬拧的，对吧？拧这种螺旋盖呢，要拿着上面的螺旋盖拧着它，然后转瓶身，这样呢比你这么硬拧省力很多很多。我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发现，很多人对这种螺旋盖是很有意见的，但是我想告诉大家，这种螺旋盖的造价比那种木塞还要贵很多，而且我自己是很喜欢螺旋盖的，就比如说喝不完我就直接把它盖回去，这个螺旋盖隔绝了跟空气的接触，所以呢在运输的时候这个酒很难变坏。但是用木塞呢就会有木塞污染的各种各样的问题。我来试一下这个 Pinot Grigio， 那种哈密瓜的味道，红苹果、青柠、柠檬，我来试试，给你喝的没有一点负担的感觉。最后我们喝红葡萄酒，我以为今天这个41块钱的预算我是不可能买到红葡萄酒，我找到了这瓶2016年的 Bellina Barbera di Asti DOCG， 它是一个在意大利皮尔蒙特产区里面的一个小产区。如果你去到意大利，你就会发现啊，他们当地人都是喝这个 Barbera di Asti， 因为性价比高又特别的好喝。用的呢就是 Barbera 这种葡萄， Barbera 这种红葡萄呢，它的特点呢就是单宁没那么高，口感不那么的涩，容易喝，非常明显的像樱桃啊、草莓、树莓那样的味道，很讨喜。酸度高，
果味很足，就是那种特别多汁的感觉。如果您很讨厌那种很涩的葡萄酒， Barbera di Asti 你一定要试试，就完全不涩，很容易入口。所以我们今天41刀挑战到侯父子的超市买的三款酒成功。那看完我今天的视频，大家最想试的是哪一款？扣123告诉我吧。那如果你想看更多像这样的超市葡萄酒测评呢，给我狠狠的点赞，我下次可以试下出用$20去那种比较便宜的超市选一选，看看有没有好喝的葡萄酒。想看的扣一。喜欢我们的节目，别忘了3年1个。下期节目我们再见。